The court or something. Here we go. 举一反三，提升球商。这里是羽毛球蔡继阿童。今天我们来讲解2022印尼大师赛，周天成对阵骆建佑。明面上的实力，小骆要在老周之上，但在实战执行层面，周的经验、技术优势是小骆所不具备的，这是周天成独有的底牌。双方鏖战三局，最终以周天成末局险胜告终。周天成怎么打好手中的底牌是一大看点，今天就让我们来一探究竟。比赛一开始，小骆是要打得比小天强势的，除了本身就霸道的后场强攻之外。还有中场的抽挡能力，以及往前争夺也盯得紧。熟悉小天的都知道，他的力王属性要弱于小骆，后场强攻和中场抽挡不太占优，最好的思路是依靠前场控网来做文章。但小骆在往前戒备极强，把周天成最后的手段也大大的限制住。从效果来看，周的控网还是有得分的时候，但也有不少被小骆反控的时候，小骆就此迎来领先的开局。像6-3这分，周的注意力集中在前压抓回放，小骆一拍隐蔽的抢推过顶，反过来控制周的底线控单。4-7这分，小骆又用前后调动的方法削弱周的往前威胁，也属于广义上的反控。此时周天成这拍软绵绵的下压有了意外得分收获，靠前的落点刚好针对了小骆靠后回防的习惯。9-5这分也是类似的情况，小骆的防守习惯对路线较长的重杀效果很好，但代价就是对落点稍尖的进攻失去抗性。这场比赛周天成的软压收获了不少类似的得分。Good shot.假如用两个字来形容小骆，那就是年轻。一方面是更加强势的砍分，但是另一方面又是更多的犯错。10-8这分，领先的人还是小骆，但接下来四个回合都交出了草率的丢分，造成了打球强势比分不强势的局面。12-10这分，骆的表现就不可谓不年轻。小天一拍人畜无害的轻杀，再次暴露出骆的弱点。小骆竟然要向前逾越这么多才把球捞起，但是逾越过后马上又是一个带预判的突越，光速打断了周天成的控网。拥有这么出色的身体素质，小骆的水平不该止步于当下，就看啥时候能够补足年轻球手的经验短板。周做得好的地方就是心态始终很平稳，没有因为小骆打得强势就急于反击示威，能够看出周的出手有很多拖慢节奏的操作，有意把节奏控制在自己擅长的档位，也就是最有利于发挥控球属性的档位。He attacks from a bad position. Oh, my goodness. Three.
小洛打到这个阶段则给我一种前后为难的感受，控球控不过，提速又提不太起来，场上两人更多是在周天成更舒适的节奏中打球的，纵使小洛依旧偶尔强势，但还是没办法阻止手感火热的周天成快速冲向局点。最后这三分，手感火热的周天成坚定不移地实施高质量控网，反倒是一开始强势的小洛逐渐放弃了争夺。这其实也合理，正所谓有底牌者有底气，球手在关键分所承受的心理负担更大，心态更平稳的周天成本身就比小洛更敢斗网，更何况还有领先优势。就这样，小天摔杯为号，强势拿下首局。局势过后，周0-0上来就延续了首局最后几分的好状态，而小洛则是重新收拾心态，再次踏上了往前争夺之路，一上来就给了小天一个下马威。在小洛次局的强力追赶下，小天在次局前段除了3-0轻杀得分之外便再无进账，分差就此急剧拉开。You can go forward in straight games, but work really, really hard on both sides, but even more on this side because it's more difficult to put it away. So, an opportunity through good smashes, defense. He's had a fantastic touch on his defense. Troll. Look at you.次局的情况和首局的一开始很像，都是小洛强势发力，对周造成了全方位的牵制，率先冲出好几分优势。但不同之处在于周在次局的后劲不太足了，并没有像首局一样通过更傻的犯错重新反超，肢体动作带有肉眼可见的摸鱼感。小洛看出了小天的疲态，趁机连续砍分，但是与此同时，周的体力也在暗中恢复，为第三局做好了准备。Instead of in between games, and again. Yeah.从这牌正手发高球往后，周不仅是身体的档位下降了，精力的档位也下降了，体现在球路上就是出球没这么讲究了。小洛很轻松地抓到了好几个突击机会，快速追平大比分。Against the reigning world champion, Loken Yu, nearest to us. Against the former world number two, Zhou Tianchen of Chinese Taipei.局势过后，小洛又是一次向前倒地，衔接快速的起身勾对脚加反击，再次向大家展示年轻风采。虽然已经是第三局，但现阶段的小洛还能继续吃青春体力饭，下一分是快速的抽挡较量。这段周旋，周的控球属性可以说展现无疑，小洛大部分出球都在周的掌控之内，反复卸慢小洛的节奏，不给小洛连续叠速度的机会，小洛最后也还以滚网颜色重新传达出不怕跟你斗网的信号。2-0这分是周的主动失误，分虽然丢了，但状态很积极，所以问题不大。果不其然，下一分3-0，周再接再厉，又是一波开局必抢。Which on your form, on and off,
最终小洛失误。注意看周有个提前举拍的动作，说明小洛的出球意图在周的预判之内。小洛打球的一大特点就是依靠速度和力量压制对手，假动作的使用频率不高，换言之就是节奏很均匀，出球很诚实。这种直白的球风在久经沙场的周天成眼中就像在打明牌，洛的出球意图基本被小天猜个八九不离十，小天对这些意料之内的来球施加控球属性自然就易如反掌。小洛敢斗网又如何，只要不滚网，小天大概率是占优的。这个阶段小洛能力占优，进攻也奏效，但周天成总是能够发挥出高超的控球属性，把比分紧紧地咬住。Focus on the net. Be ready in the flat game. That's well played. That's a shocking thing.Too high. Yeah. That's the 六平这分，小洛的速度优势就很明显，这也是小洛唯一能做的事情。既然你周天成要靠控球得分，那我当然要提速带节奏，不能让你一直在舒适区发挥了。但这种略偏激的提速，另一方面又增大了自己犯错的风险。像7-6这分，周的回错质量很高，小洛强行扑网出了界外，不提速则控不过，提速又有犯错的风险，前后为难之下，小洛的青春作战计划最终还是被小天扼杀。这个阶段周的控球属性可以说是给小洛上了一课，随着两大偶像对抗越来越激烈，场边的女球迷也发出了尖叫连连。Brilliant. Unbelievable. What a rally. Shot. Oi, they've caught. Oh, that's a good side to get a good start. And then he lived with what happened in the third game.Lift, look in you. Hold up.进入下半局之后，双方的比分整体上很焦灼，打到这个地步，周本该是吃亏的一方，但还是正如前面所提到的那样，小洛的名牌球风让周处理得太舒服了。只要小洛不用爆破式的强攻加以压制，周天成在相对均势的控球节奏下很吃香。而这个阶段体能有所下降，哪怕是年轻的小洛也无法保证每一分都能打出爆破式的强攻了。周天成耐心周旋，稳中向好，逐渐夺得两到三分小优势。这里又是一个收掉变化，针对了小洛的防守习惯。
Beautiful movement there from Shaw. Above the 1.15 metre mark. Brilliantly finds the line. He's done it. Both players fall to the floor. 虽然本期节目大部分篇幅都在说周天成打得好，但其实从末局的比分数据来看，小洛胜出的机会也不小。从中段落后两三分到16-16重新追平，随后又血拼至19平。假如这分是小洛拿下的话，可能就会进入加时阶段，小天可能会赢得更加艰苦，又或者是小洛惊险反杀都有可能。可惜小洛把叉烧球砸出界外，还是输在了年轻气盛上。双方这场比赛的表现就像是小洛手上的好牌更多，但周天成的牌打得更好，所以谁赢都能解释得通。关注我久的朋友应该都知道，我是很喜欢周天成的，因为羽毛球竞技最吸引人的地方是底牌，通过球商的加码来实现以弱胜强，正是周天成最大的底牌。希望周天成可以再打10年，为我们贡献更多精彩。好的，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了。喜欢看精细化羽毛球解说，可以关注阿童，我们一起看更多比赛。那么我们下期见。I think they can on the floor applauding.